我查了一下侯昌明，昌明哥，他的脸书自称是全方位艺人，但他的作品大家讲不出来，但却住在上亿豪宅里面，而且还出书教别人怎么赚钱。再来是洛丽塔，我一样查不到什么好作品，最红的就是婚前协议书，看来离婚之后就会生活得很富裕啊，跟对方的持方差不多。再来朱祁钰，他大概是三个里面最有代表作的人，他的 Google 第一页全部都是不雅照外流，但别人的不雅照是露乳沟，他的不雅照是素颜，所以看来在不雅照界你也是滥竽充数啊。由此可知，演艺圈都是这种滥竽充数的人，如此我们还需要叫大家说要选择滥竽充数吗？不需要吧，我们需要的是更多愿意做出流传百世作品的人来加入演艺圈吧。他选这么高风险高报酬的行业里面继续打混，因为别的行业大可以赚更多的钱。唉，其实我真的很好奇啊，今天这一道辩题假设我方赢了，要大家做出一些流传百世的作品，各位在场的艺人你们真的做得到吗？有这个可能吗？好，第一棒的责任就是来定义一下，我很久没拿第一棒了，我们来定义一下到底什么是流传百世，什么是滥竽充数好了。我刚刚在旁边的时候用手机查了一下对方三个辩友他们到底是哪一种人，我查了一下侯昌明，昌明哥，他的脸书自称是全方位艺人，但他的作品大家讲不出来，但却住在上亿豪宅里面，而且还出书教别人怎么赚钱。再来是洛丽塔，我一样查不到什么好作品，最红的就是婚前协议书，看来离婚之后就会生活得很富裕啊，跟对方的持方差不多。再来朱祁钰，他大概是三个里面最有代表作的人，他的 Google 第一页全部都是不雅照外流，但别人的不雅照是露乳沟，他的不雅照是素颜，所以看来在不雅照界你也是滥竽充数啊。由此可知，演艺圈都是这种滥竽充数的人，如此我们还需要叫大家说要选择滥竽充数吗？不需要吧，我们需要的是更多愿意做出流传百世作品的人来加入演艺圈吧。台湾电视上的滥竽充数作品实在太多了，而且不知道为什么这些人总是能够赚大钱住豪宅。哎，我从来就不会自诩贺龙我自己是一个艺人，我是个演艺圈外人，我是一个想要看到很好很棒作品的观众而已。我相信在座现场的观众和前面的观众，你们都跟我一样想要看到一些流传百世的好作品。大家要知道，今天这个题目呢不是一个现实的选择，你没有办法预测自己的作品会不会流传百世，你也不能确定自己会不会穷困潦倒。这个在讨论的是什么呢？是一种心态的选择，是身为一个艺人我们在做作品的时候要在意有没有钱，还是在意这个作品好不好。我希望想要加入演艺圈的人是渴望做出流传百世的作品，而且抱持着自己有穷困潦倒的觉悟的人，因为只有这样子我们的演艺圈才有机会出现更多更好的作品。这个节目录到现在第八集了，我是所有辩手里面唯一被评审还有后面的制作团队评点过我说我的讲话太锋利，我不够圆滑，我不够厚道。但为什么我那么坚持要这样说话呢？因为我觉得这样子才能为各位观众留下一个流传百世的作品。这是我对于我自己是一个创作者，我是个表演者，我是个单口喜剧演员，我这样才对得起我的粉丝。我知道你们想要帮助我的仕途运更顺，让我变得富有，但这不是我希望的。我希望自己在这个舞台上留下一个流传百世的作品，即使我会穷困潦倒我都在所不惜。如果你们各位艺人心中的自觉跟我一模一样的话，我钦佩你们，因为这样子才能让这个演艺圈变得更好。生活富裕只会让一个人变好，但是流传百世的作品会让演艺圈整个都变好。嗨，大家好，我是吴宗宪，我是乃哥，我是徐乃麟，我是台湾熊秀包上单碧红，我是蔡康永。Hello， 大家好，我是小 S， 我们是号角响起，祝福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李佳贝祝贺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在这边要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祝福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祝福三立新闻网十岁生日快乐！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祝你生日快乐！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了，哇，好快哦，生日快乐！锁定我们娱乐新闻 APP， 更多的献歌就在这里。